看似简单的小炒黄牛肉，为什么有人炒出来又老又柴还不好吃？其实关键就在这2步。首先准备一把香菜切成小段，将香菜梗和香菜叶分开装盘。想要牛肉吃起来又嫩还入味，不要直接下锅炒，先少量多次倒入葱姜水，再加胡椒粉、蚝油和一点老抽，用你的左手像这样快速抓拌1分钟，让牛肉充分吸收葱姜水，这样下锅怎么炒都不会老。然后锅中放菜籽油烧热，下姜蒜、泡椒、小米辣爆出香味，再倒入牛肉快速滑散，牛肉很容易熟。滑至变色后，再简单翻炒个1、2、3、4下就可以。这时候倒入香菜梗，再来一点点食盐调个味，随便翻炒个3、4、5、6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炒的牛肉滑嫩入味，还稍微带一点嚼劲，香辣好吃又下饭。